有一些朋友想知道我们每天开着车出来自驾，这个收入啊是从哪儿来的？还有的朋友想知道这个拍视频怎么挣钱啊？开着床车自驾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徐条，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，兄弟们。现在已经是中午的12点半了，我们这个车啊都已经给它收拾好了，这里面的床还有被子啥的都给它叠起来。现在我们还是在这个老地方啊，这个黄原县的城关镇，应该是啊，城关镇。沿这个道一直往前面走是那个丹嘎尔古城。哇塞，今天这个天气真不错呀！我看这个云啊，真漂亮。昨天晚上也是下了一晚上的雨，好像是从下午7点多一直下到今天早上6点，整整一晚上。今天我打算还是继续往前面走啊。我们在这个地方已经连续待了2天了。昨天也是在这个地方把我们那个行车快充给它装上了。这个行车快充应该是我们这个床车最后整顿的一个装备，除此之外就没了。如果还要装的话，就只能装那个行李箱了，小书包。今天打算继续往前面走啊，去那个日月山。不过现在中午啊，我打算要不我们在这个地方把这个饭给做了吧，现在也没吃饭，也饿了啊。这边我们买了这个菜呀，也没做。这边有茄子，哇塞，都有水蒸气了，这个茄子。今天就整个这个茄子，烧个茄子吃，红烧茄子。昨天就没有自己做饭，昨天去买的吃，一下花费40块钱。天哪，还是自己吃饭比较省钱。把这个茄子给切成块了，切成块好炒，熟的快。戴个帽子，要不然太晒了，照在这个脖子上特别痛。这个紫外线太强了，就是。米饭煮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炒菜。今天用这个小锅炒，我们那个菜也不是很多，茄子就一盘，用这个足够了。先搞点酒吧进去，油热放入我们的这个茄子，搞里头，给它煎一煎。接着来点葱花，去香增香。稍微给它调个味儿，来点生抽，老抽一点点，倒入卡戴珊的洗澡水。这边再放几个红辣椒，增加一下辣度，好吃。给它撕碎了，盖上锅盖，炖它个2分半，差不多。真服了，兄弟们，支架给我搞坏了。哎呀，本就不富裕的家庭，雪上加霜啊，太难受了。感觉煮的应该差不多了，打开来看看吧。Open， 哇塞，酱香浓郁啊，兄弟们，绝了绝了！这边再把我们这个辣椒还有这个火腿肠啊，昨天买的火腿肠，给它搞里头，哇！再给它稍微炖一会儿，感觉应该差不多了。哇塞，这个小颜色真不错啊 ！Later， OK 啦，兄弟们，开饭啦！现在我们跑到这车里面吃啊。咱的那个手机支架也坏了，我真是无语了。刚刚一搞坏了，真服了。看看我们今天的菜系，红烧茄子炒火腿肠加饭，非常不错啊！看这个茄子烧的非常棒，赶紧来一口，兄弟们先吃。哇！软烂入味，还有火腿肠，够死呢，太香了。来口小米饭，
小辣椒，有味儿。看这个饭，哇，上面沾满了汤汁。最近好像有一些朋友想知道我们每天开着车出来自驾，这个收入是从哪儿来的？还有的朋友想知道这个拍视频怎么挣钱。我感觉这个应该也不是怎么说呢，感觉也不是什么小众的事，感觉这个事情大家应该都知道。其实很简单，现在我发视频一共就是两个平台嘛，一个是小破站，还有一个是某瓜。某瓜的话其实也就是某音了，它一共有3个，某头条、某瓜，然后某音，它3个是一起的，然后再加上小破站，然后总共其实就2个平台。然后收益是从怎么来呢？就是参加那个中视频计划嘛，中视频计划。然后小破站的话，它是也有那个视频激励。具体的收入就是根据流量来，你流量越多，你的收益就越高。看你视频点赞、评论、转发这个越多，你的收益就越高，就这么简单。我是从4月10几号出来的，开始搞这个视频。现在我目前每天能挣个20多吧。前天拍的视频，某瓜好像给了18吧，还是多少来着忘了。然后小破站给了6块还是8块，反正每天总共加起来，能有个20块钱吧。20块钱，其实够咱消费了。主要是这几天吃的太好了，每天都出去吃。如果说我们自己做饭的话，其实用不了多少。你像这个茄子，2个茄子4块，加上点辣椒，然后米饭、油盐酱醋煤气，总共也才10几块吧，是吧？每天生活费平台给我们发20块钱，差不多够了。如果说算上加油的话，那属实是不够。但是现在每天的我们这个吃饭是不用愁，就看你吃多吃少。如果说你每天吃得好，那肯定不够，但是吃饱那是肯定够的。所以说平时在外面拍这个视频这个收入就是靠平台补给的。而且我之前好像听说这个某瓜视频上面的中视频计划好像等到8月份它就要取消了，但是现在已经8月10几号了，还是没有。所以说有些事情不要听网上那些人乱讲，道听途说，还是要看这个平台的规则。平台让你怎么样你就怎么样，对吧？你听别人在那瞎说，别人就是完全在那里就是搞流量，对吧？说这些东西，然后你感兴趣了，看他的视频，然后他就有流量了，然后他一有流量，然后他就有收入了，对吧？这很简单，我感觉这个东西都是人皆每个人都应该都知道的。短视频赚钱也不是什么秘密，对吧？大家都知道，像什么直播带货，什么插播广告，都很正常。时代不同了，对吧？感觉差不多应该就这样吧。这个关于视频收入方面，现在我感觉我拍这个视频属实很差，真的。我也是自己一个人独自搞这个，第一次搞，以前从来没弄过。拍这视频基本上也没什么人看。我感觉我就是在这个赛道里面的吊车尾，真的。我记得在我同期和我一起差不多和我同一个时间拍视频的，哇，人家那粉丝量都上万了，每天浏览量都几百几千的点赞。我拍到现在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感觉我已经很努力的在拍了，就是没人看。这个点赞量、粉丝量、浏览量就是上不去。
啊，太难了，太难了。啊，所以说我现在也不管，听天由命吧。这一切都是命。说实话，以前不相信命，现在相信。你能活，就是能活；不能活，就是活不了。所以说，还是慢慢来吧，一步一个脚印，慢慢走。还有的朋友说我们这个视频是模仿的别人，我不能说你说的不对，但是也不能说你说的对，因为我拍的这个视频主要就是以记录 vlog 嘛，这个什么床车旅行 vlog， 对吧？每天我干了啥，做了啥，吃了啥，去了哪儿啊，我就这样拍成视频给大家看。你像其他的好多这些旅行博主，比如说床哥带床去旅行，是吧？像我之前比较粉的一个博主电三驴，我这个视频刚开始的时候就是模仿人家的，但是我现在也感觉开始慢慢的搞自己的风格嘛。但是如果说有的朋友觉得还是像的话，那也没办法。你像是vlog，那除了vlog这么vlog这么拍，那没别的办法了。vlog不就这么拍吗？还能怎么拍啊？我也没办法，我也就这么拍了，是吧？所以说，大同小异啊，这个互联网，这个世界本来就是一个超大的戏班台子，你抄他，我抄他，对吧？很正常。还有什么小三轮是吧？都是前辈啊，前辈。还有那个13香，咸鱼哥，咸鱼梦想家是吧？都是前辈。所以说我们也要努力，慢慢搞。加油！别的也没啥了，差不多就这样。赶紧吃吧，吃完继续往前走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兄弟们，现在已经下午2点40分了，我们已经吃完饭了，这些锅碗瓢盆啊啥的都给它收起来了。现在我在考虑，我们要不要在这边给它洗个澡啊？现在我们这里还有水啊，这边还有2大瓶满的，然后这边还有一点点。看我们这个头发，已经油的不成样子了，都可以炒菜了。反正现在时间还早，不着急，洗完澡再出发。待会儿还要去找个地方灌一下我们这个水，然后顺便还要去找一个看有没有卖那个手机支架的地方。咱那个手机支架坏了，烦得很。现在这个水已经烧好了啊，帐篷也支起来了。现在我们跑到这个卡车后面来洗啊，这边稍微能挡点风。我们车停在那儿啊，那边稍微有人，在这边洗挺好的，没有人打扰。而且还可以挡一下风，这边有墙。Later. 洗完澡了就是帅呀！这会儿洗完澡还有点冷，把我们这个小外套都给披上。今天穿搭还是非常不错的，特别帅啊！把咱的长裤给整上，要不然晚上有点冷，受不了。现在温度好像只有22度，今天最低温度9度。哎呀，太舒服了！洗个澡，每次都是洗完澡之后才像个人儿。男生的化妆品就是那么简单，洗个澡就好。现在已经下午3点半了，赶紧往前面走吧，再不走的话就要出事了。今天必须要跑到那个日月山，然后先去找个地方打水，然后再去买一下那个手机支架。Go。不行啊，兄弟们，找半天没找到。刚刚去逛了一下超市，然后又往那边走了走，又逛了一下那个手机店，什么百货、超市、手机店全都逛了一遍，然后还是没有找到那个手机支架。现在都已经下午4点26分了，我天哪！所以说我打算就不找了吧。
不买那个手机支架，继续往前面走。再不走的话，今天又走不了了，还是往前面出发吧。这边路过一个加油站，然后我们后面有这个卫生间，把我们这个水给它拿出来加一下水。刚刚也稍微加了一下油啊，消费了165大洋，把我们这个水瓶都给它装满。OK 了，兄弟们，现在水已经灌好了，整整灌了5瓶啊。现在我们就直接往那个日月山景区那边走，距离我们有个34公里，特别快啊！现在已经下午4点57分了。Go go go， 看看景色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来给兄弟们看一下这边这个景色啊！哇塞，看这边这个山，天哪，上面好像还有羊啊！刚刚看到啊，看到没？那边还有羊啊！哇，这边这个山真的感觉跟那个 Windows 系统上面桌面的一样感觉。现在我们是在走这个什么1级公路啊，离那个日月山还有个10几公里啊。看那边日月乡那边好像是高速啊。然后我们这边走的是1级公路，哇，这边这个景色太漂亮了，然后就停下来了，太美了，这边这个山啊，太梦幻了。日月山，兄弟们，我们到了，日月山到了。我那边有牦牛，还有骆驼啊！哇，这边景色真的老美了，跟你们讲，哇塞！赶紧开过去，然后停下来给兄弟们看看。可这后面，哇！OK， 兄弟们，到了！哇，大草原，一望无际的大草原。看这边，哇，好大的太阳！这边还有金帆啊，看没？金帆。哇，这边还挺冷啊，这个风吹的。哇塞，这边就是那个日月山景区啊。我们把车停在这边，这边是这个停车场，我们就是从那个方向过来的，从那个方向。哇塞，这边真的好美啊，美如画呀，真的是太美了。这个进去好像是要50块钱门票啊，上面那个最大的一个金帆啊，好多那个短视频上面都是这个金帆。先看一下这个外面，哇，那边有牦牛，去这边上面看看吧，要不那个牦牛，行不行？牦牛白色，不用了，谢谢，不用了，谢谢啊。这个金帆上面应该是有字啊。啊，是啊，是有字啊，看不懂啊。写在上面好像是有着什么祈福的一个寓意啊。金帆，哇，太 beautiful 了！看我后面这个大草原，天哪！幸好穿了一身帅气衣服，完美匹配这个大草原，是不是？跑顶上看看。冲！哎呀，不行，这里不能跑！我天哪，我忘了，现在我们周末于海拔3400米处，要跑了，待会儿再高反了。这跑一会儿就出来，气喘吁吁了，
看这个后面，哇，呀吼！哇，大自然太美了。那边是我们来的方向。这边是那个景区入口，不花钱也可以在这个外面看，好像从这边可以去那个山顶，我们就不去了。哎呀，太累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！现在我们要不进去看看吧，花个50块钱，看一下那个很大很大的金帆。感觉其实也没必要进去看，在外面其实都可以在外面看就可以了。但是为了兄弟们，还是进去看一下吧。把我们这个帽子给它戴在后面，待会儿拍照好看。原本说如果说有自拍杆的话，我们还可以把那个自拍杆拿着，然后立在那边摆几个 pose。但是现在自拍杆坏了，哎呀，真的是太气了。现在进去看看吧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进来了，50大洋没了，心痛。但是感觉这里面景区好像挺少人的，外面人挺多的。走，先上去逛逛吧，看一下那个最大的金帆。我的目的就是它。哇塞，这边就感觉跟大草原一样。哇，那边还有黑色的山羊呢，黑色的 sheep， 哦，那是牦牛，然后是羊，牛羊成群，非常的哇塞，哇，3400米的海拔，这个美景不是吹的，真的非常 good。今天晚上我们就在这边露营啊，说不定晚上还可以看到日落啊，非常哇塞。到了，祈福长廊，祥瑞风马，前面有牛，你看那还有牛。哦，终于一睹真言了！哇，真的好漂亮啊！哇，好震撼！这边还有小水潭。哇，金帆啊，真美啊！人家应该是这么拍的，一步一步，最后咔嚓，是吧？人家就是这么拍的，非常不错。西北大环线，今生必游，日月山，海拔3520米。啊！这边还有个这个转的，这个学名叫做啥？啊，不知道。这一排都是啊。这边还没啥人呢。哎呦，这玩意怎么一直在转？也挺有感觉的这边。现在我们再去那个山上，那边山上看看，山上好像有个塔。这边好像是什么？当初文成公主摔那个日月宝镜的地方吧，是吧？日月山，季风区与非季风区的分界。外流区域与内流区域的分界，黄土高原与青藏高原的分界，农业区与牧业区的分界。哇塞，太厉害了！这边是这个文成公主的雕像，下面还有这个好多金帆。我们现在爬上来了，哇，累死了！哎呀，上面那个好像是日月亭啊，日月亭。现在我这个手机就1%的电了，天哪，还有好多没拍呢。待会儿跑到上面拍一下全景就算了吧，没办法，没电了。这个景区的充电宝也没电，刚借了，没用。哇，
日月亭到了。哇，这上面的风好大！哇塞，一望无际的大草原，天哪，太美了！哇，哎呀，还是里面安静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哎呀，回来了，兄弟们！现在已经晚上7点43分了，正好啊，刚刚爬到那个山上，刚爬到山上，拍完之后就没电了，就关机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下来了。刚刚我把那个车子停到这个停车场这边了，然后现在手机在这充电。哇，现在外面巨冷，天哪！穿这个薄外套一点用没有，还是必须得穿这种冲锋衣啊。这家伙晚上太冷了。哎呀，终于也是看了一下这个日月山了，非常不错啊。其实压根儿不用进去，但是那个里面很大的一个经幡其实也挺好的，特别壮观，拍照也特别出片。哎，所以说还是值得一看，真的。今天咱就这样吧，等到明天的时候再看吧。今天就在这边录音了。